被上司精神施暴，被女友光荣戴帽，还得主动给老王买小红帽。穷屌丝阿强早已对生活放弃了治疗，但直到这天，他银行卡里无故多出了2000万。I guess I feel kind of different. 他第一时间炒了老板鱿鱼。Fuck yourself. 又化身键盘侠审判了隔壁老王。可他还没来得及登上人生巅峰，却是先登上了通缉令。故事还得从阿强素未谋面的父亲强哥说起。 强哥是个顶级杀手，可这天在执行任务时，他却遭到了暗杀。但他并不慌，而是立马转身走进了电梯。他不是想逃，只是想要助跑。只见他瞬间朝着窗户奔去，速度造成的风阻甚至让整个走廊人仰马翻。他直接用脸撞碎了玻璃，在杀手懵逼的眼神中，猎物瞬间就转变成了猎人。 眼看后继无力的强哥掉进了楼下，仅剩的最后一名杀手还没来得及松口气，强哥又出现在了他身后。成功拿到四杀后，他刚准备离开，杀手的电话突然响了起来。强哥刚一接通，另一头就跟他说起了拜拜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套路，杀手也只是诱饵，真正的致命一击竟来自万米开外的这间不起眼的小屋内。而对这一切全然不知的阿强，此刻还在继续着他苦逼社畜的生活。但到了晚上。 他却在超市遇到了一个长在了他审美上的女神，女神看他的眼神让他瞬间羞涩。可他还没鼓起勇气搭话，女神就直接对他说：“你爸死了。”他刚想告诉女神他都没见过他爸，可女神再次对他说：“你现在也快死了。”阿强懵了，但下一秒他就被女神一把按倒，紧接着女神又拿出了一把折叠手枪，可刚发现杀手的位置，杀手直接就是一发子弹打了过来。 阿强差点就吓尿了，他拼了命的往外冲去，但却悲催的冲到了杀手脸上。关键时候，还是女神及时出手，一枪阻碍了杀手的视线，这才让阿强成功逃出了超市。但杀手依旧没打算放过他，开着卡车径直的朝他撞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又是女神神兵天降，一个完美的甩尾漂移，直接将阿强装进了副驾，以为总算安全了的阿强，想要弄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，可他一转头，杀手却再次出现在了他的视野。 阿强只能让女神赶紧开枪，可女神却转头将挡风玻璃击碎，爬出窗外后就朝着身后的杀手发起了反击。这一手送福利的操作让阿强差点都不会看路。而眼看着货车挡住了视线，杀手手腕一抖，静卧尼玛直接使出了失传已久的枪斗术。更糟糕的是，前方的道路还被警察封锁。女神见状，赶紧回到了车上。 秀了一把比沃尼玛更沃尼玛的骚操作，成功摆脱追杀后，阿强也被吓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睁开双眼，就发现自己被带到了一家破旧的工厂。工厂内还有几个一看就惹不起的人，领头的老黑直接递给阿强一把手枪，让他打掉苍蝇的翅膀。被枪抵住命脉的阿强哪里还敢反驳？ 只好颤颤巍巍地捏住了枪，也就在这时，死亡的压力让他的心脏急剧跳动。下一秒，他就惊讶地发现他眼里的世界慢了下来，这让他果断扣下了扳机。等看到被精准击中翅膀的苍蝇后，阿强完全不敢相信他真的做到了。老黑这时也将真相告诉了他，原来他这种特殊能力是遗传于他那位顶尖杀手的父亲，而他们这里是一个名叫兄弟会的杀手组织，他父亲强哥正是其中最强的一位。但现在组织内出现了叛徒。 叛徒干掉了强哥，现在更是将目标又对准了阿强。老黑不希望阿强的天赋被埋没，找到他的目的就是邀请他加入组织，他们会帮他一起报杀父之仇。最后还不忘告诉他强哥的遗产已经转到了他的卡里。可这一晚的离奇经历早已让阿强到了崩溃的边缘。听完这些后，他直接就被吓跑了。然而到了第二天，当他真的看到卡里多出了2000万时， 这才有了他硬刚老板爆锤老王的那一幕。而在发现阿强被通缉后，女神也在第一时间出现，带着阿强重新返回了用纺织厂当掩护的杀手组织。见状，老黑没有废话，直接让女神负责阿强的训练。但阿强打死也想不到，登上人生巅峰的第一堂课就是挨打。第二堂课又变成了挨刀。 到了第三堂课，终于轮到女神亲自上场了。可我尼玛，居然是跳火车！阿强这下子彻底的崩溃了。可等他重新醒来时，就发现自己被封进了一个蜡池。康复师告诉他，这里是组织内的复活水晶，不管是跌打损伤，还是内外长疮，泡上几个小时都能立马痊愈。在满血复活后， 终于到了阿强心心念念的练枪时间了。可亲自指导的老黑一来就给了他一个下马威。
阿强被这一枪打服了，同时他又开始不自觉地否定自己了。女神看出了他内心的迷茫，试图将他打醒。阿强这才说出了内心的真实想法：“你现在流成什么样了？”见状，老黑带他来到了他父亲强哥的房间，看着和自己家一模一样的装饰，阿强终于明白，原来父亲一直都在关注着自己。他看着父亲的照片，穿上父亲的衣服，却一刻复仇的信念充斥在了心头。他重新走进了训练室，再一次次晕倒又一次次醒来后。 他成功的将揍自己的黄毛锤翻在地，将砍他的胖子一脚踹飞，也提前一步比女神跳下了火车。就连最难的让子弹拐弯的枪都数。他也在女神的舍命帮助下成功掌握。见到这一幕的老黑很是欣慰，带着他来到了一台纺织机前。他告诉阿强，这台纺织机就是兄弟会的起源。在1000多年前，一群志不公意外发现了纺织上藏着的神秘语言，翻译成文字后，竟是一个人的名字。他们认为这是命运赋予给他们的必然使命，所以必须要将这个人杀死。 否则，世界的平衡就会因此受到破坏。说完后，老黑也交给了阿强他的第一个刺杀任务。女神带着他来到任务地点，但在看到任务目标的一瞬间，阿强却并没有动手，而是等目标脱离视野后，再打出一记风骚的弧线直取命门。完成任务后，他立马找到老黑，想要去对付杀手。 可老黑却只是告诉他还没到时候，说着又交给了他第二个任务。阿强还想低调一把，可谁料目标的车玻璃竟是防弹的，并且他还嚣张地挑衅起了阿强，这让阿强瞬间爆炸了，立马呼叫女神前来救场，再次上演了一出牛顿看了都得气活的骚操作。 重新见到老黑后，老黑终于将杀手的任务资料交给了他。可他前脚刚走，老黑却将另一张写着他名字的织布交给了女神。而对这一切还毫不知情的阿强，此时也已经将杀手堵在了一列火车上，仇人见面分外眼红。可阿强射出的每一颗子弹都被杀手完美挡住，这时女神也追了过来，直接开着老爷车登上了火车。可没曾想，前方刚好经过隧道，暴露在外的汽车受到撞击后掉落的零件刚好卡住了火车车轮，所以在驶离隧道后，脱轨的车厢就径直的朝着万丈深渊掉落。受到冲击的阿强也来到了生死边缘，可就在他即将跌落的一瞬间，杀手却紧紧的拉住了他的手。而看着近在咫尺的杀父仇人，阿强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给了杀手致命一枪。可在临死前。 杀手的一句话却让阿强瞬间凌乱了。还没等阿强反应过来，女神就拿着枪来到了身后。她证实了杀手说的话，她确实是阿强的父亲，并且还告诉阿强他的名字也出现在了织布上。眼看女神举起了枪，察觉到危机的阿强立马打开车窗，掉进了深渊。等他再次醒来后，却发现自己泡在了蜡池里。原来是他父亲的朋友将他救了回来。 看着房间内一张张自己的照片，以及一墙之隔自己的房子，阿强终于相信杀手是自己的父亲了。父亲的朋友这时也告诉了他真相：原来就在几年前，他父亲无意中发现老黑的名字出现在了织布上，但老黑却为了私欲直接背弃了组织的使命。他不但隐瞒了真相，还伪造了阿强父亲的名字，以此逼迫他叛逃。说完后，他递给了阿强一张机票，并告诉阿强他父亲唯一的夙愿就是希望他活下去。但阿强却不想苟且在愧疚和悔恨之中。 看着父亲还未执行的摧毁组织的计划书，他决定代替父亲做完这一切。在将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他驾驶着卡车直接撞开了组织的大门，将满满一车的老鼠全部释放了出来，并且每一只老鼠身上都绑着一颗定时炸弹。在倒计时结束的一瞬间，整个纺织厂被炸得七零八落。阿强也趁机闯了进来，开启了属于他的杀戮时刻。 以一敌百的他终于杀到了老黑身前，但其余杀手手中的枪也在同一时刻对准了他。当着所有人的面，阿强掏出了那张写着老黑名字的织布。可就当他揭露出真相后，老黑却说出了更加残酷的事实：原来在他之后，在场所有人的名字都出现在了织布上。他改写了历史，拯救了整个组织。如果他们不认可他的决定，那现在就可以吞枪自杀了。
否则就杀掉阿强，继续将组织做大做强。然而，就当大部分人被说动即将扣下扳机时，女神却提前动手了。她甩出了人生中最惊艳的一枪。 看到女神用生命捍卫理想，阿强对老黑愈发的愤怒。但此时的老黑却早已逃之夭夭了。故事的最后，一切似乎又回到了原点。阿强卡里的巨款不翼而飞，他也再次回归了社畜的日常。可故事并没有结束，老黑举着枪出现在了他身后。可当他转过头时，出现的却是另一张陌生的面孔。熟悉的一幕再次上演了。 What the fuck have you done lately?